哟，李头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李头，早啊。嘿嘿，你好。小苏。哎，哟，李头，怎么着？您大公子的车又坏了？哎，李头，我说，您这个破车干脆就甭修了，您干脆换辆新的得了。啊，小苏，你甭给我废话啊！你不给我修车，你说你不修车，你吃什么？这飞轮坏了，闸线也不灵了，一共40。修吧修吧，捎带我啊，我记着账呢。里头，今儿我可看见有人往信箱里塞信了，啊！捎哄我高兴，我帮您擦擦。甭管，干干净净的，你再给我擦脏了，干你的活去。得，干活就干活去了。这位是外事办主任。啊，你好。啊，我们已经和消防队联系好了，实在不行啊，就用水枪打下来，用防水瓶接，不会出人命吧？不会的。这件事情呢，我们已经做了汇报。这个学生情况特殊，是个乌拉圭人，一旦出事啊，这外事责任谁也担当不起啊。是啊，这种事儿我们也没遇过。现在人在什么地方？啊，在上面。哦，看来暂时没事儿。好。这样吧，我们等消防队来了，一起再商量一下啊。李头，您来了。哎，来了。哎呀，真的呀，大姐啊，真的不是我，不是我。你跟我说有什么用啊？哎呀，我说我表现得特别好，真的。咱也为党工作这么多年了，也算是我党我国我们胡同的杰出人物，你说是不是？哎呀，我这么一您那么一搞，我真是办事清明，哎，毁于一旦呢。你这样，大清早起来，你跟我这儿耍什么酒疯啊？我这不是耍酒疯，你这不是耍酒疯是什么呀？哎，马大姐，这人都上哪儿去了？他们都上吉祥胡同了，说那儿有个跳楼的，一早就去了，让我给您打电话。这不又来个牛皮糖把我给粘住了、啊？我真是冤枉啊！真是冤枉！走走走，回家吧，回家。哎，李头，我跟您说吧，您让我回家干嘛呀？这事儿啊，绝对的是冤枉的，弄得我在单位里没法见人呢、啊。您知不知道啊？我绝对冤枉，我绝对是冤枉。我跟您说说问题啊，这李头啊，你听着，我跟你说。你弟弟聚众赌博，抓他没抓你，对不对呀？对啊，那你喊什么冤呢？我弟弟，我早跟我弟弟划清界限了。他把东西放我屋里，我怎么知道那是窝赃啊？你说？走吧，走吧，走吧。哎哎，你赶快回去吧，里头。走吧。里头啊，我跟您说呀、啊，我为党工作这么多年，单位里让我停职反省，我对党忠心耿耿，他就是让我上蓝山，我都得去。把手松开。哎，我不松，我你不出力，不松开，我说你袭警。我不信，我说问题，我不是袭警。好吧，来吧，咱们屋里头说去。哎，那还差不多，不说不行，对不对？有事嘛就得说嘛。来吧。哎，你靠我呀、啊？哎，行啊，把这个也靠上。哎，你真的要靠我？你走什么呀你？哎，说话呀、啊、你？哎，你是要说问题啊？宣传提纲，嗯，你给我读上两遍，等你酒醒了啊。哎，我早就醒了，这东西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哎，李涛，你真的要走啊？真的把我靠在这儿啊？哎，你回来！我联系消防队到了没有？消防队到了没有？什么烂教授啊！哎，院长，我说啊，先答应他条件得了，他喝酒还得让学校花钱。哎呀，先把他骗下来、啊哎。支座，怎么了？找不着西蒙斯店子，什么人都不见我。黄科长，你去。啊。走，来！验票，走！验票，走！下来呗！哎，乌拉圭的朋友们，哎，验票了，验票了！天气，天气，你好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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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让，让，让！
陈所啊，九平来了。陈所，九平啊，我来介绍一下，这是李九平同志，负责这片治安。啊，您好，万事万岁。陈所，出这么大事儿，你怎么不告诉我呀？哎呀，我事先呢。他是哪国留学生啊？啊，他为什么要跳楼啊？乌拉圭的，他呀，家里破产了，回不去了。他是个酒鬼，天天喝得烂醉。你说我们校方能在这方面给他赞助吗？那也不能就这么耗着呀。他要待会儿跳下来怎么办呢？那我上去看看去。哎，九平，你行吗？我会乌拉圭语。哎，你可别吓我。就一点点。您贵姓啊？木子李，长治久安的久，平安的平。哦，从哪边能上去？从那边。哎，那边。不是，这边。这边。好。哎，李头行吗？有主 ？No。搁这忙呢 ？No。Hello。中国酒，好喝。尝一尝 ？No！ 你给我下来 ！No！ 不下来是吧？不下来啊！不下来！我陪你坐一会儿。我陪你坐一会儿。哎呀，姥姥这腿脚不灵了，哎呀，腿脚不灵了。给，尝尝。嘿，要第一次看见呀，这么多人疼我。我第一次呀，这么遭人待见。我跟你说，老外，我混的呀比你惨多了。我早就想跳楼，我都没跳。你要是个外国人，你好歹也风光过，对不对？破产了吧？啊？你说我跟你比，我有什么？我50多岁了，一没钱。二没有官儿，俩孩子还都没考上大学，让人家叫说是胡同串子，你翻不翻呢你？啊呀，你会说中国话呀？这里是某学院的留学生楼，一位来自乌拉圭的留学生因为家庭破产无钱买酒而准备跳楼自杀，警察李九平同志正在上去劝他。本台记者小辉为您进行现场报道。现在我们采访一下坐镇指挥的平阳门派出所的所长陈所长。陈所长，请您谈谈对事件的看法好吗？不，李九平说，他会讲外语，这事我都不知道。
真不成。现在事态出现变化，李九平同志似乎已经控制了局势，他需要什么援助呢？本台记者小飞将为您继续报道。还想喝酒？我上哪弄去？这么高？老外还想要瓶酒？这俩酒鬼碰了一块儿。小孙啊，快弄瓶酒去。哎呦，老爷子，您是见天见折磨这棵树，他爱您什么了？您老这么挫挫他，他能活得了吗？保境安民，天下太平。保境安民，天下太平。成了，今儿中午吃什么啊？几点了？我算服了你了。只要一问你正经的，你啊就犯傻，这老脾性可改不了了。老脾性改不了了？庚子年间八国联军打咱们都没怎么着，现而今他又打什么南蒙，我告你说没戏。老爷子，您说的是哪跟哪儿啊？啊，说吧，我爱听。别跟我套近乎，告你说我是旗人，哎，跟你们不一样。我都记着呢，这是。哎，奶奶，中午吃什么？吃包子。哟，我爱饭局，我走了啊。哎呦喂，那我这韭菜还摘不摘了？几点了？哎，几点了？送酒来了。 OK 谢谢啊，谢谢啊，很好。什么酒啊？麻烦你了，中国酒啊。中国酒你说你年纪轻轻的懂个屁喝酒啊，你那叫麻醉自己，丧失革命斗志。你喝酒还喝出道理来了。拿来给我。这丫酒对我是恩人加情人啊，你看看啊，我混得比谁都惨，丫我都没要跳楼啊！你说你年纪轻轻的，你跳什么楼啊？你错了没有啊？是错了。这酒有点假。没喝出来。没喝出来？嗯哼。哎呀，我说你们那个外国酒是真难喝，跟喝汽油似的。就说你们那个叫红什么什么，叫红方。红方，真难喝。红方是最廉价的酒。什么？最廉价的酒。哦，最廉价的酒，红方。对。合着说我是档次不够，是不是？回头我给你带一点好的啊，特别好的啊。什么特别好的？特别好的意大利情人酒。快！咱俩说定了。没问题。那就跟我一家喝酒去吧。快点！
国消防队的这帮人。哎，李头啊，你可真够损的。还还，哎哎，叫我什么？你叫我什么？还想个不想开？你把反应情况给套想不想开了？想开啊，当然想开了。把手松开点，把手松开点。你凭什么靠我呀？你们这是派出所还是黑店呢？啊，是不是？哼，你凭什么？你凭什么靠我呀？你走吧，是不是？回家去吧，回家。哎，李头，你像落水那个东西啊！走走走走，回家吧，回家。哎，我工作忙着呢，我跟你们上头交情有多深，你知道吗？说出来吓死你！哎，是不是？你还跟我说说得了，我还好长时间不知道什么叫害怕了。我跟你说得着吗？哎，李头。你有本事再给我铐起来，是不是？铐起来，我不服气儿，是不是？你给我铐起来，今儿我就到警务督察告你。你告谁呀？你不就想取消治安处罚吗？啊？您同意了？不行，说一说。哎，走走走。哎，那不行，我这是反映情况，凭什么处罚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再骂的话，就按法官警务论处。走，我这是反映情况，我哪妨碍你了？我哎，我说九天啊，那钱都拿出来吧。那都拿出来了，没什么东西了。我说你也真行，磕一个头放八个屁，明知道性交不好惹，你惹他干嘛呀？你还把人铐上。我告诉你啊，拿着小辫子往人手里塞。你不知道今儿早上他来，他多么气人，他死缠着小马。哎，把这个给我吹吹。那小屁孩也气人，你跟他一般见识。我跟你说啊，明儿我要开会，把使用警械的事儿说说。今儿下午不开会吧？不开了。好，我说啊，你早点回去吧。哎，你把这个电话号码给我吹干了。哎，我说，你把零钱数清楚了啊，别到时候给我赖账。哎，我说陈所，您就甭数了，明儿早上您就给我500块钱就行了。雷子，雷子，几点了？几点了？对不起，没带着表。哎，这是您大孙子自行车，修完了我给您推过来了。我饿，饿了，我比您还饿呢。小苏啊，哎呦，李头，车修好了？好了。多少钱？什么钱不钱的？你还给我提钱干什么？少废话，多少钱？飞轮35，后架20，闸线5块，你就给60吧。好，我屋里给你拿去。哎，不要不就算了，算了，别去，等着。我饿。哎，好，爸，我一会儿就得。你是不是没报临时户口？哎，您这是哪跟哪儿啊？我们说自行车呢。我饿。李头，我说就算了吧。您什么时候有什么时候拿就得了。你少跟我废话，小苏，规矩点儿，你给我少惹麻烦就行了。哎，李头，我说那等着等着，你等着。哎，我知道，爸，我知道知道知道。齐大妈，哎，齐大妈，你看我今儿在所里头换衣服来着，我身上吧，那钥匙叫小山他妈带走了。我知道你要多少，说吧。60块钱。哎，李头，哎，我说那甭废话，你给我等着。奶奶，甭找了，我这儿有。嗯，真不着急。那，你先拿着。啊，燕燕，你等我一下。哎，哎，李头，哎，给您40块钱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燕燕，门口那帮人是等你的吧？我跟你说啊，里边有几个可是我们所里挂号的，你少跟他们一块混啊。是不是还有我啊，李叔？您甭吓唬我。那，嗨，拜拜了您呢。我饿。哎，知道了知道了，爸爸您别着急，您别着急，我这有个棒棒糖，您先含着。哎，您坐一会儿，走走走走，我一会儿就得，我这就给您做饭去。嗯，得。
爸，呀，那老外他真能喝酒，喝的全是洋酒，贵着呢。那呀，破产之前吧，不知家里边多趁钱呢，人家那也叫一辈子，跳下来也不冤了。五天新闻，看新闻。好吗？不，李九平说，他会讲外语，这事我都不知道。哎，我这么还我呢？现在是在出现变化，李九平怎么没我呀？我在哪儿呢？怎么没我呀？爸，您看怎么没我呀？哎，我在哪儿呢？爸，您看，那就是我，看见了没有？我从楼上掉下来了，那就是我爸，看见了没有？啊，没事吧，没摔着，甭摸了，没摔着，爸，您就甭摸了。那消防队用那个大篷布把我接着了，你看消防队来晚了，他还呲了我一身水。嗨，你打我干什么呀，爸？打少了。您是吃饱了是不是？我也是俩孩子的爸了，你动不动打什么呀你？打少了。我告诉你爸，我今儿高兴，我要不跟您一般见识。我明白一个道理，我们所快分房子了，今儿我也见分局长了，我们所长也夸我不错，我看这回分房子有戏。要是分下新房子来，我和孩子他妈还有您爸小文，咱们都住新房子，这个房子就留给小山结婚用。一句话，往后啊咱们不能这么过了，咱得学会自个儿对得起自个儿。一点了啊，不告诉你。小文，不认识我了？我是马志高啊。大白菜。这样不好吧？见面就叫人外号。
你这事儿挺唬人的，我都没认出你来。咱们找地儿聊聊。好啊。自从我们家搬出吉祥胡同以后，有十多年没见了吧？我刚从广州回来，公司也迁过来了，以后啊，咱们就能常见面了。怎么样，你爸爸还打你哥哥吗？不打了。你爷爷还打你爸爸吗？哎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，一见面就打听我们家私事。我记得你爸没少打你啊。没错没错，我爸在珍宝岛战役上跟老毛的气儿没撒够，全落我身上了。那也是咱们院一景啊。我记得你爸把你哥从学校接回来，我爸把我从学校接回来，把我们俩往院里一放，拿着鸡毛掸子嗖嗖嗖，比学赶帮超似的打呀。瞧你说的哪有那么严重啊。马叔身体好吗？早跟这花花世界告别了，他就看不惯啊这人穿花衣服。他认为世界上所有男人都应该穿蓝的，女人都应该穿灰的。李叔怎么样，现在也混个警察局长或指导员什么了吧？还是个片警。也难怪，他不外号叫他李酒瓶吗？得罪人太多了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挤兑完我哥又挤兑我爸，别以为你挣几个钱就可以在我面前瞎白活。亲戚，好多年没听人这么说我了。我抽自己嘴巴成了吧。你怎么样，结婚了吗？你结了？离了，幸亏没孩子，还能多玩几年。你呢？没呢。以后需要帮忙的就直说，要钱有钱，要人有人。你怎么混得这么惨呢？我才没觉得我混得惨呢。小苏，你爸呢？哟，李桃啊，爸，老苏在家。老李啊，少见啊。哎，沏茶沏茶。哎，甭沏茶甭沏茶，我跟你说啊，老苏啊，看报纸啊，啊，你看报纸别冲着太阳，对眼睛不好。是不是啊？哎，来来来，咱摆一盘啊。甭摆甭摆，来来来，哎，我跟你说，甭摆，我坐不住，我坐不住，我一会儿就得走。哎，我跟你说，我让你三步。你让我多少步，我今儿都不能跟你下棋。你听着，我今儿就一点小事儿。小苏啊，啊，你爸的两寸照片有没有啊？要两张。哟，刘局长吧，我的倒有两张。哎，不要你的，这是为了搞普查用的。哎，小苏，我还说老李，哎，您先甭说。附近又住什么新人了吗？十四号住点新疆人。行了，哎哎，老苏啊，我没别的事儿，就这事儿，我走了。哎，喝杯茶再。哎，甭喝了，甭喝了，以后我找你下棋，以后我找你下棋。哎，来啊！派对，就是阿德，可以跳舞吗？有找小乔吗？当然。哎呦，这是个很棒的派对。别耽误，失业大舅妈。干嘛，小陈？啊，我看球。你把遥控器放下。啊，你看球，爷爷看什么？啊，你还没跟我说今儿你干嘛去了？快说。您累不累啊？早请示我汇报的。我知道你小子心里有事。你今天是不是跟那个谁说话来着？说什么了？爸，您要是有闲工夫也琢磨点别的，别没事老琢磨我呀。我就知道你小子心里头有事儿。你一撅屁股，我就知道你拉几个驴粪蛋子。行了，啊，上回。小山，吃饭。妈，骗我饭。上回我喝多点酒，把我的钥匙弄断了，骗我说没看见。我是怎么揭穿你的啊？我是怎么揭穿他的，小文？你说。您登天上房长的。哎，我说的是有道理的，告诉你。儿子做人是不会说话的。齐家那个孩子吧，他早晚得出事儿。他整个一个，小文，我说的是不是？你说是不是？嗯，我不知道。别喝了，吃饭吧。哎，我说今儿你们情绪有点不大对头啊，啊？咱们得说道说道。醉酒啊？你先说，你说我说的对不对？小山，嗯，我那张报呢？那儿。看，我们一同学现在都是学部委员了。我吃鸡蛋。好好好好，爸，吃鸡蛋吃鸡蛋，是吃炒的还是煮的？吃鸡蛋。啊，我知道，吃鸡蛋吃鸡蛋吃鸡 蛋，吃煮的还是炒的？你把筷子拿下来，拿下来，这筷子要往嘴里放的，不能这么拿着。好，吃鸡蛋。
小文，我去给爷爷弄鸡蛋去。我去吧，哎、我去你坐着，叫文去弄。文儿，给爷爷煮一个，炒一个。嗯，知道了。当年我怀小山的时候，考上了你也不让我上，生了小山吧，我想再去考。是我不让你上吗？你让小山学习成绩这么差，老师老往家里头来找，那你一走，那谁还来管孩子的学习？那人家小山干嘛？主要是你，我们单位送我去上党校，学历白给的一样，你干嘛不让我去啊？你们俩就别说了。怎么就别说了？我看你小子欠滴溜。那小山他上小学那会儿，我不是加班就是出夜勤。你去上学，你上学孩子放学回来谁给做饭？就你急急，你干嘛不去当三八红旗手去？我倒是想当三八红旗手，那是人家给女同志的，咱是个男同志，人家不给。你那叫职业勤吗？职业勤人家干嘛给你处分？你赶紧喝，喝完了不是还得去职业勤？孙爷，李叔，嗯，爷爷，你们都在啊？谁呀、啊？这是马，马家的吧？马志高，老马家的孩子，这么多年没见着你爸了。听说你出了点什么事儿是吧？没有。没有，真没有，真的没有。真难为你，这么多年还惦记着老街坊。来来，快里边坐。给您带点东西，不成敬意。哎呀，还带什么、啊？带什么东西啊？来来来，坐里边坐。好，里边坐，里边坐。坐。哎，你们管，您吃您的。里边坐。那我先吃了啊。哎，你坐。小山，干嘛？你看谁来了？大白菜，大白菜。小山，行啊你！听说你发了啊？哎。不行这样的啊！怎么了？一见面就叫人外号，大白菜，大白菜，哎，大白菜，小马，你怎么想起看我们来了？小文演出我看见了，就想起阿姨您来了。哎呀，您你是在哪儿发的呀？在广州啊，深圳呐、啊，反正、啊、能发财的地方多了去了。看你找多少找多少钱。我吃鸡蛋。多少？哎，吃鸡蛋，吃鸡蛋，爸别着急。文儿啊，干嘛呢？啊、油都冒烟了。哦、啊。再给我说说你在海南怎么发的？发这事儿啊，也挺难说的。当时我一去海南的时候，正好那边糖呢大丰收，我又想起了那个俄罗斯那边缺糖，完了我那就是他妈正解体的嘛，我就来回这么一倒，当然了，低价买进，高价卖出，这么着一弄一弄，哎，就发了。天，你真是厉害！你说我在北京在这干嘛呢？你说我要是也去海南了，我现在是不是也发了？那差不多呀，小时候你什么就比我脑子好使，肯定能发。我觉得当时我听三儿说有人发起来了，我一想就是你大白菜，你小子从小就不学好，六年级你就偷着买烟抽吧？一年级的事儿你还记着呢？多新鲜呢，以大欺小，你骗我多少钱啊？我还还不行吗、哎、我记着你一年级的时候啊，就给你前座女孩编小辫，我一猜你现在就是个理发的。辩证法还是爷爷有学问。我三儿，这么早就把链子锁上了，才几点啊？好、哦，李叔您呢？这么早你就不营业了？啊，关那么早的门，你不做生意了？我今儿有点头疼，怎么？给我弄点酒。怎么着？您要啤的白的？啤的。哦。瞅什么呢？啊，三儿，没瞅什么。歇着吧、啊、走的时候把门给你带上啊。歇着去吧，不着急。假酒退回去了？退了。那帮孙子杀手，嘿，没他们那样的，这么多年的交情他卖我假酒。歇着去吧。我带病伺候着您。别光嘴甜。
你有什么病啊？给我弄点吃的。行，您等着。三儿，走啊，孙总。哟，你们哥几个怎么这会儿来看我呀？哎，来坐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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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今儿一暖和啊，哎，你们喝点什么？你们不是给我来送酒的吧？我没带。啊，哎，今儿足球。哎呦，没进。有歌。也没进。好像是相声。也不拼呢。你今儿怎么那么热呀？吓的吧。我是因为关心你。三儿，我们先走了。快来，把你怀里的家什都拿出来吧。这都是我哥们儿。把棍子扔地上。是啊，就像你最近卖的那只股，还有我们公司啊，所有的。滚。喂，哎，你们。这亏损几千万了。是啊，你还真得。过来，三儿。过来呀、啊！我都说了，这只股本来还有潜质的，只是因为这场金融风暴来的太快了，我们是控制。你威风啊，三儿！不，那都是哥们儿啊。今儿晚上你们是想打那个卖假酒的吧？不不不不，没有的事儿啊。我跟你说，三儿，打来打去有什么意思呀？就算呀，那人杀熟，那你也不能犯法呀，你。不是。那人不出事便罢，要出了事我来找你。哎，李总，十块钱甭找了。那您慢走。十四号那俩新疆人是真的假的？那家假的。那您慢走啊。你在外边干什么了？你在外边干什么？你有病吗？他是什么人？你是不是在外面嫖娼？我嫖娼一个了吗？你试试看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，别吵了。你们俩说什么我听不清楚。告诉你们，你们在北京待这么长时间了，你们应该能听懂我的话。第一，没有暂住证不行。第二，你们得在，最起码得在居委会登记。你们想招人查是不是？他说什么？我怎么知道？我什么也听不懂。什么外个哈嘛？不知道。哎，这个懂不懂？嗯？什么？懂不懂？罚款2000元。这我没钱呢，我。装！你继续给我装，就当我一白痴，就当我一傻蛋。你这头猪！你看，骂你猪，看见没有？喝水。不喝。喝水，喝水。我不爱喝水。坐下，我不喝水。我告诉你。你少在这儿污蔑我们少数民族弟兄，听见了没有？是。别把呀什么坏事都推到我们新疆兄弟身上。是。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干嘛的，听明白没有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是干嘛的啊！押一毛五，给我退了吧。啊？回来了啊！回来了，你还没睡啊？没呢，又喝酒了。喝什么酒啊？就在小三儿店里头，用啤酒漱了漱口。我去给你泡杯酒。嗯，不用，困不困？不困。门口坐一会儿。行。哎呦，你说这两个孩子睡觉没一个关灯的，就跟家里都多趁钱似的。家就跟用电不花钱似的，你说这？
跟你说件好事，说件坏事，你说先听哪个吧？先说好事。先说好事啊。嗯。这回单位就要分房子了，我觉着肯定有咱们。我再说坏事，我看小山在交女朋友这个问题上吧，态度有点问题。这几天我看着燕燕老是跟他眉来眼去的，今儿又冒出个马志高来。咱们在孩子交朋友的问题上要立场一致。我说你这个熊脾气到老也改不了，孩子都多大了？多大了？他也是孩子呀，要是孩子就得管啊。反了他了还？看人家有钱自己就急，有本事你去赚去，要官没官，要钱没钱的，一把年纪你还管孩子呢？我看谁赚钱我着急了，啊？我看谁赚钱我着急了？你说的这叫什么话呢？你们家农村亲戚养猪借了我们的钱，到现在没还呢。你就记一辈子吧。我今儿差点跳楼，我要是死了你就顺心了。说什么疯话呢？狗熊脾气。我知道你才不在乎我死不死呢。说啊，怎么回事？说给我听听。甭搭理我，我没能耐，你的同学都当学部委员了。你少来劲啊你。哼哼，其实也没啥事，就一老外要跳楼，我爬到楼顶上把他说服了，他不跳了。嗯，没事儿，一点事儿也没有，一丁点事儿没有，真的没事儿。那发奖金吗？发奖金，能发个奖状就不错了。哎，别走啊，我话还没说完呢，我想了好几天了，往后咱们不能这么过了，咱得对得起自个儿了。我明天上早班。哎，借我200块钱啊。干什么啊？我有急用啊。睡觉吧。嗯。